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22首《神西山隐者不遇》秋尾。神西山隐者不遇秋尾，绝顶一梦珠，一生三十里。何关无东邦，归西为安居。日晖见彩旗，应是钓秋水。此地不相见，明明狂言之。初时生意中，雄心望从里，急诸客又转，诸子当心里，虽无边际，破敌千斤里，险境红海上，何必太极柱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